这是一个偏僻的动物园，里面的长颈鹿已经很久没有吃饭了，它饿得马上就要晕倒了。不好，它晕倒了，不叫工程车。这是工程车的农场，他们要为长颈鹿准备一些食物，可是农场空空的，先种一些食物吧。播完种子，食物就长了出来。Radish， 萝卜。第二个挖掘机也开始播种了，这次长出的是什么食物呢？洋葱，新鲜的洋葱也长了出来。南瓜，大大的橙色南瓜也长了出来。最后一个挖掘机种的是什么植物呢？Watermelon， 西瓜，大大的西瓜也长了出来。植物种了出来，接下来就要收割了。准备收割的工程车也来了，翻斗货车装满了萝卜，装载机这一个小车收割洋葱，推土机的小车上装满了黄灿灿的大南瓜，混凝土搅拌车的小车上拉满了又甜又大的西瓜。快把这些水果和蔬菜喂给长颈鹿吧，长颈鹿吃完之后又站了起来，再它健健康康的